组织了。各位伙伴，大家好，我们是给我们唐鳳老师最热烈的掌声一下，欢迎我们的唐鳳老师，好不好？原来大家希望有尖叫声，来一点尖叫声吧。好，这个每次，我觉得我们活动之前其实都要感恩很多的。像我们这一次的活动，其实是我们教务组的这个在主政。那各位有看到这个美丽的主持人跟我们的清泉大哥有没有？打开泡泡箱来吹一点哈。然后还有很多教务组的伙伴、行政组的资源跟企划组的伙伴一起来做参与。好，各位伙伴，欢迎各位伙伴来到我们中游新讲堂，那我们一起来学习、成长跟分享。那坦白讲哈，今天的这个唐鳳老师，我跟各位一样，也是，我跟大部分的这个伙伴一样，我是今天第一次见到我们的唐鳳老师，所以哈，要我来介绍唐鳳老师，其实对我来讲有一点困难。不过，我想要做的一件事情是，等一下，我跟大家一样，会有一个半小时的时间可以跟唐鳳老师来一起来做这个分享交流，也趁这个机会我们可以来认识一下我们的唐鳳老师。所以今天我们的中游新讲堂的时间非常的宝贵，我们是不是以最热烈的掌声再来欢迎我们的唐鳳老师。谢谢大家。刚才这个刚到的时候上面还只有一个问题啊，但是现在已经有12个了，所以我再解释一下啊，就是我大部分的演讲都没有固定的简报，那我会讲什么完全是靠大家来决定的。那如果大家手上有手机的话，能够扫 QR code， 好比说 LINE 上面加朋友的那个功能也可以，很多手机有内建啊，就可以扫左上角这个 QR code， 或者是如果扫不太到或者是用电脑的话，也可以打开这个网页 slido.com, slido.com， 然后输入00813井号不用输入。那不管是扫 QR code 也好，或者是输入网址也好，都会到同一个这个聊天室。那这个聊天室有两个最主要的功能跟大家介绍一下。第一个是说任何人都可以匿名的提问，最新的提问会跑到最下面。那所以呢，因为我们知道其实在这种比较大的讲堂，举手发问往往是蛮需要勇气的，而且呢举手之后呢可能问的问题也会打个6-7折啊等等。那但是呢在这里呢是没有这个问题，因为反正是匿名的嘛，大家都在滑手机，没有人知道是你问的，所以呢想到什么呢就可以问什么。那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是说别人问的问题，如果你也想要问，那你就不用重新再打一次，你就按赞就可以了。赞的数量越高越会跑到上头，所以如果有一个问题有3个人按赞，我就知道在这边至少有4个人，就是提出问题的人跟3个附议的人了，愿意听到这个问题的答案。所以这是有点像是投票一样。那在投票过程里面呢，我就可以知道说，在接下来一个半小时里面，我要先回答哪些问题，后回答哪些问题。那追问呢是在底下，欢迎同随时追问。当然随时如果举手的话，举手的优先顺序是高过荧幕上的。那如果到了一个半小时结束的时候，已经就是所有的问题都已经回答完了，也没有人要举手，那其实我们就可以提早结束。不过从来也没有提早结束过了，所以大概今天也不会提早结束。那如果还没有办法回答完所有的问题的话，那就先说声抱歉，应该要事先拉票的哈。那但是呢所有的问题我都会再看过。那所以我们看到这个非常悬殊的比数啊，就是目前只有13个朋友们想要知道欧美啊为何要进这个华为公司的这个 5G 的一个系统。那既然大家就是最希望我回答这个，我就从这个开始然后继续往下，所以我在讲的时候也欢迎大家继续提出问题来。其实我们台湾在2014年，也就是大家对于服务贸易协定以及电信业的开放有了一些讨论之后，那其实在那个时候 NCC 就已经很明确的告诉所有 4G 不是 5G 啊的系统建制厂商说不可以使用来自于 PRC 的这个系统，那也不是只限于特定的厂商，好比像说华为，而是所有的都不能够进入我们的 4G 的核心网络。那为什么那样呢？是因为当时的国安会跟 NCC 一起做了一个评估，叫做系统性风险评估 systemic risk。 那这样子的一个评估告诉我们两件事情。第一个是说其实在 PRC 那边他们的就是党对于公司所谓的私部门的控制力是无远佛界的。
那意思就是说，它一定规模以上的公司，在现在其实就必须要有党支部嘛，在那个公司里面。所以呢，在平常看起来好像是一个私部门的企业，可是呢，如果稍微有压力啊，或者是有一些冲突的态势啊，或怎么样，那其实党要这个企业做什么，它可以用各种在 WTO 叫做非市场手段呢、啊，就是要求它去做什么。那即使是最有权势的企业家，像马云啊等等，也没有办法幸免。所以这是第一件事情。那第二件事情是说，在这个过程里面，因为我们在部署4G的核心网络的时候，我们了解到说，如果知道这个每一个人的通讯在哪里啊等等，他就算现在是没有资安的后门，或者是说他没有被扫描出任何的弱点，但是呢，他会有一个叫做路径依赖性，就是说，如果他现在某一天突然之间他有一个系统的问题，忽然之间这个被骇客攻击，然后呢这个就出现了系统的一些障碍故障了等等，那你难道是去找别的厂商修吗？不可能嘛，你一定是去找原厂修。那原厂在这样子提出一个修正的补充的程式的时候，他就很容易的去放一些木马进去。所以这个东西是一个长时间的依赖关系，这个不是一次性的，好像他来一个产品，我们扫描完一个产品之后，那就可以保证是永远安全的，没有这种事情。所以在这两件事情的确立之下，那时候 NCE 就做出了这样子一个决定。那当然在这个欧美国家最近逐渐醒来啊，也发现说有这两个类似的一个情况，所以台湾在这方面其实是相当的具有话语权。那我到各国去分享去演讲的时候，也有很多朋友们询问我关于这个问题。那像Atlantic Council 啊等等，关于这个在网络空间的一些威胁啊等等，这个研讨会上面，那我有在 DC 上面去参加，所以他们现在都开始正视说核心网络这件事情，它并不是卖一个产品而已，它是一段长时间的信任关系，而其实就是国营事业在我们这边跟私人企业是有很明白的区别嘛，相信各位都很有经验。那但是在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管辖区域里面是没有什么差别的。那所以我想这是目前欧美各国都在做这种系统性风险评估的一个主要的原因呢。那有十一位朋友们问说，5G 技术的发展啊，哪个国家有优势？这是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其实 5G 的技术它分成很多，就是它分成最基础层，就是这个 spec 它的通讯的协定，然后呢到硬体的部件，好比像说像台湾在 4G 的基础层，确实它开始部件的时间是比其他的国家稍微个晚个半年到一年左右，但是我们达到这个宽频人权，就是任何地方任何人都可以用4G 的速度来连到网络，这个的普及率的时间是超过绝大部分其他的国家的。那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这边有相当好的因为宽频人权这个政策而生的一些技术条件，那包含在偏远地区的共购共网共占啊，我们刚通过的电信管理法啊等等，它有相当好的一个法规跟所谓的宽频作为人权的这个基础，让我们能够很快的去扩散。所以先起跑的它不一定是先到，那我们这边2020年年初开始部署，如果按照4G的经验的话，其实并不会晚于其他的国家。但我觉得台湾最好的部分其实并不是一定是在技术标准的这个层面，而是在我们有这些技术之后，我们要怎么样应用到整个社会都会觉得是有帮助有价值的这样子一个地方。那在台湾我就举一个很具体的例子，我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办公室啊，这我办公室，它是在那个仁爱路3段99号，如果大家有去过台北建国花市的话，它就在建国花市的隔壁，以前是空军总部嘛，那后来就变成了这样一个大概有100多个不同的做社会创新社会服务的团体，像这个足球场就是有唐诗镇的喜憨儿朋友们画出来的。我们看这个世界可能都是用数字或者是文字作为抽象层，但他们是用几何的方式来了解这个世界，所以这样一画出来一踏进去，你就会进入一个非常有创意的一个地方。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就有做非常多的测试，好比说在 5G 的标准完全定案之前，我们就已经通过了法律，然后也就是无人载具的那个实验的沙盒，然后也有一个测试的场域，离这边最近的应该是台南的沙仑的自驾车测试场，那就让我们可以开始用 Pre5G 的这个技术实际测试什么呢？实际测试这些无人的载具要实际上怎么样跟大家来相处。
那台湾有一个特色，就是说我们对于这些新的无人载具，任何新的科技都有那个尝鲜呢，就是很愿意来试试看。那所以我们在一开始，在我这个办公室，大概去年就已经引入了无人载具。那大家在这边试着跟无人载具相处。那这边呢，其实也是台湾另外一个特色，就是我们是采用所谓的在国际上面叫做 norm first， 就是我们会先实验一段时间，可能一年左右，是一个沙盒的概念，看看我们跟这些无人载具的互动怎么样子才是让大家最舒服最方便的，然后呢再让市场进入，再写成程式，最后再制定法律，而不会说一开始就制定法律。因为其实我们作为就是制定规则的人或者立法者，没有办法去立法管一些我们没有第一手经验的东西，所以让大家都先有第一手经验，才是我们在这个5G 时代最有价值的部分，就是台湾的每一个地方都可以运用不同的陆海空的无人载具来解决当地社会的问题。所以我们第一批在这边测试的是什么呢？是无人的三轮车。那三轮车虽然童谣里面说跑得快，但是它的特性是它跑得很慢。跑得很慢有什么好处呢？就是它撞到东西都不会怎么样，是在一个很安全的情况下，大家可以任意的来跟这些三轮车来互动。那这个三轮车既然是自驾了嘛，就是你坐上去告诉它到哪里，它就会把你载到那边去。那所以呢，在建国花市旁边这样子的到底有什么用处呢？当场这个就有很多在附近出没的一些长辈啊，就会说，那他在建国花市常常买一盆一盆的可能兰花啊，一些不同的花等等，那他买了会越来越重嘛，就算是手推车什么也是会很有负担。那他就说，我看到这个就好像一台这个在超市大家推的有没有那种购物车一样，所以呢他就说，我们可不可以改一下这个程式，把它变成他亦步亦趋的就跟着我，好像是就是我驯养的一台购物车一样。然后他就在花市就是一盆一盆的买了就往上面放，那如果快放满了的话，他就会再叫一台来跟在后面，然后等到你买到底的时候，你就坐上第一台，他就送你回家了。那这个绝对不是一开始设计这个就是麻省理工实验室的朋友们的想象，这个完全是在我们在地的这个想象。那在这个想象里面就有很多这个常规，很多 norm 要进行调整。好比方说他最早的这个版本，他不知道怎么判断情况的时候，他会闪这个红灯啊。但这个红灯第一个你闪的时候，你不知道他到底心理状态是什么，到底是什么情况，他没有办法了解，而且旁边的人也看不太到，而且总之呢，就是感觉上好像独眼巨人那样，让人感觉不是很舒服。所以呢，就因为它是整个开放硬体，任何人都可以修改，所以北科大的学生们呢就加入办了好几场黑客松。那他最新的这个iteration 这一代呢，就是有两个眼睛，然后他还会眨眼，然后还会看向这个你啊，然后还有这个非语言的讯息，他也可以读得懂你的表情啊等等。所以在社会的要求之下，技术才跟着去进行调整，而不是技术一来就要求社会进行调整。那这样子的想法就是我们这个蔡总统在就职的时候有提出一个概念哈，我们现在联合国上面把它叫做 COGOV， 就是 Collaborative Governance， 就是协作式的治理。那当时就职典礼的时候，蔡总统是说，我们以前想到民主，想到都是两个价值中间的对决，但是我们现在新时代的民主必须要是多个不同价值中间的对话。所以一方面我们看到创新的时候会觉得说，创新在一边，那可能社会的公平正义在另外一边，或者是说经济发展在一边，那环境的永续在另外一边，大家在脑里已经可以想出很多这种看起来互相冲突的价值。但是我们只要透过这样子一个方式，不再是说政府去说，到底谁是组织者，然后我们怎么样在中间去取得一个平衡。因为现在在网络上面，只要你对自家车有想法，你对任何东西有想法，甚至一个 hashtag 就是一个标签，什么 me too 啊，什么 friday strike 啊，什么瞬间就有成千上万的朋友会聚集起来。所以政府在这边角色就不再是说，我们每一个新的 hashtag 我们要成立一个新的部会哈，这不可能的事情，而是说我们的角色要变成像刚刚那个实验中心一样，去问说大家立场不同，那有没有一些共同的价值，像刚刚说自驾车要怎么样融入社会的生活。那如果有共同价值，我们可以改变我们创新的方法，让大家在意的这些价值经过试验之后都变得是大家可以接受的。所以其实无人载具只是我们多个沙盒之一了，那陆海空都可以，你可以开一开飞起来，可以从海里面然后跑到陆地上。但无论如何，只要你是这样子创新者，你都有一年的时间去落地，去接地气啊，去让地方的
的朋友们知道说，哎，像有些离岛它真的需要无人船来做运送，或者是山区需要无人机来做载货或等等，它如果真的能够回应到社会的需求，它在那一年里面就可以排除既有的法规的限制，简单讲就我们不会来罚它了。那如果过了一年或最多过了两年，大家都觉得这是好主意，那你的这个想法就变成我们的法规，这就叫做社会创新来带动法规创新。但是如果过了一两年大家都觉得这不是好主意，那我们就感谢你的投资人帮大家付了学费，因为这些都是开放的嘛，所以下一个创新者就可以用一个不同的角度来切入。所以我觉得台湾在 5G 时代的优势就是我们不会是以中央由上而下的要求每一个垂直的场域都一定要做什么事情，相反的我们是做了一些示范，把它开放出来之后，透过这样子一个沙盒的方式，只要你对于研究有兴趣，甚至你的 business model 有兴趣，你都可以去跟 NCC 去申请那个垂直实验的频谱，然后呢用你的方法去测试给整个社会看，说那 5G 这样子应用到底是可以还是不可以。所以这样子的社会创新能量，我觉得是台湾在 5G 时代非常好的一个优势。有20位朋友们问说，每一个产业都一昧的追求大数据的分析，并且开始培育人才开设课程，这是不是必要的，或者只是一种跟风啊？如果我们是在1999年问这个问题的话，那这个问题就会变成是说，所有的企业啊，在 .com 的时代都去注册了 .com 的网域，而且都去架了网站，然后呢，这个都花了很多时间啊，去把网站做得美轮美奂的等等，这个呢，到底是必要的吗？还是只是一种跟风啊？那答案就是都是嘛，对不对？它是一种跟风没有错。那 .com 的时候也很多东西泡沫化，但是呢，实际上大家在这个泡沫化过程里面，就像刚刚讲的，就是开放式的创新，试了各种各样不同的方式，到最后有一些留下来，告诉我们说，透过网际网络，其实不是只是像以前那样子发传单，或者是像广播或者电视的时代，好像一个人讲话给千万人听啊，这个已经不 work 了。所有用这样子的模式来创业的这个 .com 大概都泡沫化差不多了。但是呢，有一些当时创业的有留了下来，就是说，如果你做的是双向的，甚至多向的沟通，不是只跟几百万人讲话，是你听几百万人讲话，让几百多万人每个都是自己的媒体，所谓自媒体，然后彼此对话，不管是当时所谓的 blog 就是部落格，或者是后来叫做 microblog 就是微型部落格，就是 Twitter 那种东西啦，那或者是后来的 Facebook 啊等等，这些都证明说，哎，网络的这个用法是你没有办法用本来的媒介来模拟的，那你只要找出这些不可取代的，那其实这样子网际网络的价值就是不断递增的。那如果你只是想用网际网络去模拟那些以前的旧的商业模式，那当然就会发现说你还不如就是好好把旧的商业模式做好，所以就会经过这样一段有点像是淘沙取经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所以同样的，当我们在讲到大数据的时候，我们这边特别要讲的就是说，它是不能装在一台电脑里的。如果你能够装在一台电脑里然后去分析，那个就是小数据，那个也没有什么大数据可言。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很多大数据的跟风，要问说你处理的资料的量是不是真的一台电脑放不下，你处理资料来的这个速度是不是你已经没有办法去用传统的方式去做抽样处理，或抽样处理是不足够的，那或者说你的资料的多样性是不是多到说你需要用像机器学习这样子的方式，因为人已经没有办法一次处理那么多讯息来源。其实大部分的不是这样子，就是我们平常 business intelligence 用到的资料，它可能是单质性的，它可能没有那么大的 variety。那重点是说，我们的 domain expertise 就是我们的场域的这个专业啊，很可能是比 machine learning 要来得好，因为它资料量就是没有大到你可以训练 machine learning 到比人类懂的这个程度。所以在这样子的情况下，你跟风是有好处的，因为你跟风完之后，你会发现说，啊，大数据这个可能不是最好的解决方案。那但是有的时候呢，大数据真的是最好的解决方案。好比像说，我们来看另外一个实际的例子。这个例子是我们在总统杯黑客松的一个例子。总统杯黑客松是我们就是每一年，抱歉一直要放总统预兆哈，因为这是总统杯黑客松嘛，就是每一年都会办的一个活动。那每一年是有3个月的时间去向全台湾去征案，包含公部门、私部门、社会部门都可以来提案，运用资料、运用技术，怎么样让我们的公共服务变得更好。每一年总统会颁5个奖杯啊，所以这是去年的5个优胜团队其中的一个，哎，刚好也是国营事业，是我们台湾自来水公司。那台水呢，他们我们知道有很多去听漏水的这些测漏员，那他们这个就是有点像带听诊器那样子，然后好比方说
说在基隆啊，他们这个小区里面，他们每天醒来就要听很多个地方，那大部分是没有漏水了，所以其实这个工作是就是成就感是有限。那但是如果有听到的话，就要发挥他的创造力，要解决这个漏水。那所以在这个总统杯黑客松之前，他们平均要两个月，从一个漏水发生到它被听到。那当然台湾我们知道一直都有缺水的这个隐忧嘛，那所以他们就是想说能不能透过机器学习的方法，大数据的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那但是他们呢其实是跟好比像说好像当时 HTC 资策会一些政大的同学，甚至我们行政院院本部的一位网管，但是他是人工智慧的博士哈，所以不知道为什么在当网管，但无论如何任何人都可以来加入嘛，所以他们就在一起组了一个队伍。那他们就是拿 SCADA， 就是大家可能知道就是血压血流量那个自动侦测系统，配上就是每天的好比像说就是几点到几点，它的时间是一个月的第几天，是周末还是周间啊，所有的这个人口啊等等的这些 factor， 然后一起去算说那哪一个用水量它应该是漏水造成的。所以呢它的做法并不是它取代了这些师傅，事实上他们做一个 line 的对话程式，好像一个机器人，好像他的机器学徒。所以这个师傅现在只要一醒来，他在基隆某个地方醒来，那他的机器学徒就会跟他说，哎，师傅啊，你旁边这三个地方最有可能漏水，但是我也不保证了，每个都只有70%几的正确率哦。但你如果三个都去听的话，应该有一两个是有漏水的。哎，果然就这样，所以就从两个月的侦测时间变成大概一两天就可以侦测得到。所以这样子的过程里面，我们就发现说，这个师傅他的 domain knowledge 还是非常重要。但重点是说，我们怎么样让他机器学徒透过这样不断的互动，就像人跟自驾车的互动一样，他能够去调教这个机器的智慧，让机器去做人这个不想要做的那种很冗的工作，但是需要价值判断、需要创造力的部分，那就还是让师傅来做。所以这样子一种不是用人工智慧去取代人类的智慧，而是人类智慧被机器辅助。所以我现在把 AI 通常都叫 assistive intelligence， 就是来辅助人的智慧。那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就是2030年全世界都要达到169项的目标。那其中有一项就是6.4哈，就是在做这件事情。那为什么我们要用这样子的一个 icon 来帮每个队伍？好比方说我们今年的20队，就是前10名了，这个每个都有找到这样子的一个 icon， 就是因为我们要让国际知道说我们在台湾有做出这样子的创新。所以去年总统杯黑客松三个月一结束，他们一拿到奖杯之后，纽西兰的威灵顿就马上写信来说，哎，我们要邀请这队过去。所以他们也真的去了纽西兰，花了3个月的时间，也帮他们解决了漏水的问题。那就是靠这个永续发展目标的一个共通语言，就算是他看不懂中文或怎么样，只要我们这样子一个编号一打出来，他们就会知道说，哦，我们本来没有缺水问题，但因为气候变迁嘛，所以威灵顿也那边也开始有缺水问题了，所以他们就会跟台湾建立起这样子的一个很稳固的一个外交。那这个外交，我觉得是比好比要签 MOU 啊、剪彩什么要有价值的多，是因为你可以想象说，对方一个主权国家，他愿意把他的水压、水流量这种每天到底他们发生了什么事情，真实的数据，不是模拟的数据，实际跟我们国营事业，就是台水的朋友们分享。那这个其实是需要非常高的信任才能够做得到，而这也不是一次性的就是我们好像卖一套套装软体过去，而是跟他们一起开发，所以之后就可以维持非常长时间的这样子的一个关系。所以我觉得像这样子一种大家一起来集思广益，组成我们叫做 data collaboratives， 就是以资料为本位的这个协力关系，让产官学研社都可以贡献资料到这样一个共同的平台上面。那当然台湾也有全世界前20大的超级电脑可以来做这样子的运算。那运算的过程里面，其实大家都会彼此互相信任，而不是彼此互相不信任。所以像今年的总统杯黑客松也有非常多 AI 的团队，中间4个几乎都完全是用 AI 在做的。那这一队也正在跟纽西兰洽谈，纽西兰也很希望他们去。他们做的就是我们知道说在农地旁边有一些这个我们蔡总统就任前就存在的工厂嘛，那如果他们有污染到农地的话，我们现在知道说中央就会断水断电嘛。那断水断电的过程里面呢，其实很多工厂会就是觉得说，我想要证明说我在辅导期里面我真的没有污染水源。那但是如果你是农人的话，你也会希望知道你的上游到底是谁在污染水源。所以他们就做了一个很便宜的，如果大家有听过空气盒子，这是同一个团队做了一个水盒子，所以是用完全开放，跟那个就是三轮车一样，是开放硬体、开放软体、开放资料的一个平台。它会不断的侦测
水质里面跟就是农作物最有关的三项指标，然后上传到云端，然后可能还会用分散式账本，俗称的区块链啊，来确保大家都可以不能篡改彼此的资料。那这样子的话，所有的 stakeholder 就所有的利益关系人都会很愿意的把这样子的水盒子放在他们所能够控制的地方上，因为每个人都想证明说污染不是我造成的，或者每个人都想要知道那个污染的实际的图像是什么。那所以这对其实也是非常的有潜力。那纽西兰也发生类似的这个状况，不过他们是就是牧场啦，就是羊乳牛的牧场，跟我们的农地工厂当然不太一样，但是也是非常类似的一个政治情况。所以他们现在已经有几位研究者已经就准备要飞到纽西兰了。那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就是具体回答这个问题，就是跟风并不是一件坏事，但是你不要有一种好像你沉没成本，就是你学到这件事情所以你就觉得什么看起来都是钉子啊，非钉一钉不可。如果你试了一下发现说诶大数据事实上就没有到大数据的程度，那至少你知道怎么判断它没有到那个程度啊。如果你都不学会的话，那其实也没有办法去判断它到底是适合还是不适合。所以这是一个很具体的一个回答。有20位朋友们问说，很多韩粉相信我可以控制脑波哈，要怎么样让跟那些人解释？其实我确实是透过声波来控制脑波嘛，对不对？我刚刚讲到这个总统杯黑客松，大家就会想到总统杯黑客松嘛。那但是我没有办法不透过这个声波啊或者光波啊，就直接控制脑波哈。那个就是电影里面那个就是纯属电影而已，大家可能 X-Men 看多了。不过我想这个并不是就是最近就是所谓的韩粉现象。出现之前其实就已经有了嘛。我在上任之前啊，甚至大概2016年8月的时候，当时就有一个就是游行嘛，然后游行那时候我就很多长辈的那个 LINE 群组都会看到一个谣言说要把 GPS 的定位功能关掉，因为唐凤可以透过 GPS 的卫星啊，这个逆向什么入侵大家的手机什么之类的。那当然我觉得这个就是对 GPS 的原理可能不是非常了解，对。那但是我想这个也不一定是完全是坏事，因为这告诉我们说大家对于资讯的安全，那对于这个自由言论的自由其实是非常在意的。所以我也不会那么在意说我的名字被当动词用哈，就是跟 Google 一样已经变成一个动词了嘛。对，那所以就是我想就是把唐凤这个两个字当动词用的时候，就是在互相提醒说台湾还是对于言论的自由集会结社自由其实是我们整个亚洲啊甚至一直到非洲这个最重要的一个价值。我们如果去看一个叫做 Civicus Monitor 的话，那在 Civicus Monitor 里面很明确的可以看到说只有我们在现在这样子一个网络时代，我们还坚守着就是集会结社言论的基本自由。那在我们旁边所有的其他的管辖领域哈，我不是在讲红色那边了，就是其他的也都就是或多或少会做出一些退让，就好像是说像新加坡最近才通过了一个法律，说任何的 minister 就是像我啦，只要看任何的媒体的任何几个字不顺眼，就可以要求那个媒体在隔天及时的去更正。那而且也可以跟那个媒体无关的媒体都可以集体去纠正那个媒体啊。你说他这个是下架吗？也不算是下架，可是他确实会对就是言论自由造成寒蝉效应，因为他的这个媒体的定义非常广，他把在 LINE 群组啊，在 Telegram 传讯息啊，在 Facebook 上面贴文章啊，通通都定义成媒体，所以就是他们的 Minister 有非常大的这样子一个权利。那在台湾我们处理这样子的做法的时候，我们是非常小心的，就是我们会把类似的权利是放在社会部门，就是第三部门，不会随着就是政党的更迭轮替而受影响。像台湾事实查核中心，像 LINE 他自己已经有跟大概4个事实查核中心合作，那这些都是社会部门，不会是由行政官员来去做这样子的一个决定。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哲学上的一个不同了。所以如果下次有人再说这个唐凤变成一个什么动词的话，是可以稍微跟他们解释一下说，其实台湾是目前唯一一个在我们这个区域是没有这个做这件事情的。那大家可以用这两个字，用唐凤这两个字来彼此提醒啊，我不是很在意这个用法啊，是很 OK 的。有23位朋友们问说，请给我们20到40岁之间的青壮年该怎么面对我们感到灰心却又无力的社会所带来的沉重的生活一点建言和方向啊。其实我觉得网际网路我是12岁的时候接触到网际网路，那时候我就有一个感觉，就是说他承诺的是说就算你是旁边唯一在意某件事情的人，
但是好比像说全台湾只有万分之一的人在意你在意的事情，那当然很容易觉得灰心跟无力，因为旁边这个有一种举目无亲的感觉啊。那但是只要你上了网路，那万分之一也好，在台湾就是2350人，那在全世界就是上万人甚至10万人，所以在小众的关怀，其实你在线上都可以找到这个社群去支持你去做该做的事情，去支持你去发展你的兴趣。那我们在这边有一个例子，就是我们有一个 Join 平台，大家有可能听过，就是我们网络联署的平台。那只要有5000个人联署，就可以让各部会这个踹共，就是出来给一个交代，就是为什么没有就是把我们自己的公务的事情做好啊。所以我们这常开玩笑说是网络取代马路，就是就大家本来要到街上抗议的，但是现在是可以跑去这个联署。像我们2年前这个在报税5月1号的时候，大家可能当时还记得啊，是有一点宕机的情况。然后如果你不幸用的是 Mac 或者 Linux， 总之不是 Windows 的系统的话，那因为用的叫 Java 的这个系统当时被 Oracle 所这个停用了，所以呢你就会一直卡在那个安装元件中请稍后请稍待，然后那个弹出视窗就一直不会弹出，那就是也有一些立法委员据说等了3个小时还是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啊。那所以报税我想心情本来就不太好，那但是就是还碰到这样的情况，当然就心情更不好。那所以我们当时的这种联署平台就是吸收全民的负能量的一个地方。那当时这个这是只是 title 而已，内文我还没有贴啊，因为就是充满负能量，希望不要大家精神污染。那底下的留言负能量就更高啊，就很多人直接说财政部长下台啊，什么官贸网络官商勾结啊，然后有人已经开始贴表情包了、啊、之类，反正80%的朋友们都是非常的酸。那只有20%的朋友不到的朋友还弱弱说，哎，我用 Windows 报税很顺啊，但没有人理他哈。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所以风向就是一片这样子。可是这个怒气并不是一件坏事，因为他从一个人好像我什么都没有办法改，像这位提案者他叫做志远、啊、他一开始是一个有很强的无力感，觉得说报税完全烂掉了。那一般的如果是就是民间的企业的话，那你如果不满意一个企业，那你就是 take your business somewhere else 嘛，你就去跟别人做生意嘛。那可是中华民国的报税系统烂掉，你不能去找别人报税啊，就是别无分号嘛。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下他是充满了无力感，但是当他把这个挫折在联署平台上面一分享，哎，忽然间他发现很多人都跟他一样志同道合。那跟他志同道合的朋友之一就包含我们现在在各个部会都有的叫做开放政府联络人，那这是当时的财政部的 PO， 就是开放政府联络人叫杨金亨。那什么是开放政府联络人呢？就是有点像国会联络人，是专门跟委员们立委们沟通，新闻联络人专门跟主流的媒体沟通，开放政府联络人就是去跟这5000个已经在联署说不定马上要上街头的朋友沟通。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是一个非常有挑战性的工作啊。那这样子的工作到底是做什么呢？就是要让网络上面这些朋友了解到我们是站在大家那一边的，不是要来摸头的。所以这位这个杨专委当时马上就 po 了一个回文，说所有在这个留言板上面对财政部有批评指教的朋友，就是其实就是酸的朋友了，越酸的朋友，这个我们就越推荐大家，各位都免费拿到一张2个礼拜之后来财政部咨询中心，大家一起来做明年的更好的报税体验的门票。那这个很厉害，就跟《汤姆历险记》里面一样，就是说一个墙没有刷好，那但是你可以说，哎，大家一起来刷哈，这个我就把门票给大家，然后我就赶快在底下推文说，我是唐凤，他讲的是真的。那所以这样子的过程里面呢，我们瞬间风向就逆转，在接下来2个礼拜，忽然间80-90%的朋友都是很有具体的建设性的在提出意见，只有2%还在说财政部长下台，已经没有人理他们了。所以我们这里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状态就是说，这个无力感只要你变成 collective action， 就是一个集体行动，而这个集体行动里面你本来觉得你无力的那个对象忽然间告诉你说，哎，其实我站在你这边，我觉得你讲的很有道理，我们要不要一起来想一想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哦？那忽然之间这个就叫做 empowerment， 就是增能嘛，所有人的能量都因此而增强。那所以我们也才会看得到这位提案人，原来他是一位就是互动设计师啊。那设计师我们知道是比较特殊的一些朋友们，就是他们看到可能星系名体啊，或者是说看到一些字句行句或者是粗细不对，什么就少一个笔画之类的，那他们就会浑身不对劲，所谓的谁在乎谁
痛苦嘛。那他们看到这个报税软体那么难用，当然就是更浑身不对劲。所以后来呢，我们就借助他的长才，去让网络上面即使是透过视讯、透过直播看到我们的工作坊的朋友，也都全部把大家意见搜集到，这个是叫做服务设计啊，最基本的一个工具叫做 Journey Map， 就是使用者的旅程 User Journey。 那这个就包含在报税之前、在报税之中、在报税之后的所有人的行动，他的需求，他碰到什么问题要解决什么问题，他的情绪怎么样，那以及这些情绪不好的地方到底应该用什么方式来解决。所以如果你只用一般的留言板的话，你就会看到大概500个留言，但大部分的人都 make the same point， 就是在说的事情都是同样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如果是用这样子一个好像按图索骥的一个方式的话，就算300个人有同样一个想法在 Slido 上面，就好像你按了300个赞一样，在这边还是一张便利贴。所以大家就会知道说，哎，其实问题也没有那么复杂，就是那么多问题，那我们一解决了，其实这个问题就解决了。那在这边呢，就是我通常都是跟各部会开放政府联络人说，其实这个技巧非常简单，但是呢，大家要就是压抑住自己作为公务员的一个基本训练。什么基本训练呢？就是网友在 Slido 上面说自报多的时候，大部分的公务同仁，尤其比较资深的，在他这个呈报给长官的时候，都会自动变成什么文字稍显冗赘什么之类的，就是会写的稍微不要让长官高血压嘛，这个这样子一种翻译的情况。可是呢，因为这是有直播的，如果你写文字稍显冗赘，那网友就会觉得你没有站在他那边呢。但是我们刚刚说站在他那边是最重要的，所以他如果写自报多，你就是要贴自报多，惊叹号可以拿掉啊，字是不能拿掉的。他说华丽到让人迷惘，你就是要说华丽到让人迷惘。那甚至有些直接挑战我们的设计哲学啊，像前年的那个旧版的报税软体，你报到中间计算完试算还没有实际缴款还没有上传的时候，会跳出一个5区国税局还都不一样的这个娃娃跳上跳下，然后上面用好像是标楷体跟你说感谢您对国家的贡献惊叹号，然后可能要跳个5秒钟你才可以把它关掉啊。那这个其实是我想在别的情况下大家看到心情都会不错吧，但是呢在那个当下看到的时候就是很少有人心情会因此而变好的。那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网友说得好，他想到要报税心情就不好，所以这个所谓痛快嘛，痛的就快一点结束，不要说你痛到一半然后告诉你感谢你对国家的贡献，然后让你晚5秒钟这个使用者旅程才能够结束。所以大家都提出了非常多有建设性的见解。那 collective action 的意义就是说，当每一个人都好像拼拼图一样，最酸的这些朋友们这个碰到了当时他们骂得最凶的公务员跟官贸网络的朋友们，我们说见面三分情嘛，就一起画个东西，其实就不太可能吵得起来，也不太可能那么酸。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一起画出了新版的报税的界面。那去年是试用，已经有96%的朋友们是觉得很棒，那今年这个趴数就比这个更高。可是我要强调，并不是这个新的设计，你只要砸足够多的钱，大概都可以做出漂亮的设计，而是这是第一次我们公部门全国都使用的系统。大概有几千位朋友觉得，这即使不是我生的，也是我接生的。就好像我们盖一个庙啊什么的，就是你可以在那个某一块砖上面看到他的名字的那个便利贴哈，所以他会觉得说这是我捐助的嘛，就是我出钱或出力的。所以我们推出新的系统之后，如果我们没有这样的沟通，那不管设计的再漂亮，大家都会不习惯。但是因为有这样子的过程，所以我们就有上千位志工都在网络上面，也在实体的世界上面，就手把手的教他们的家人跟朋友怎么样用这个他们有参加过设计出来的这样子一个系统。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就不用做什么宣导，而事实上这个案子它的花的预算是负的。因为我们在某一个工作坊里面，有一位参加的朋友们听了财政部的简报之后说，诶，我注意到说你们这整个月5月嘛，1号到这个月底都是用一样的钱去租频宽跟电脑，但是其实只有前2天跟最后2天最多人报税，一定是这个曲线嘛，所以你中间这个钱等于是未雨绸缪，但是大概都是浪费掉。所以他的建议就是我们改成用所谓 elastic computing， 就是所谓弹性的云计算，就是任何时候你需要用多少电脑再租多少台电脑。那用这样子的方式，大家报税还是觉得很流畅，但是需要花的钱就是本来的一个零头而已。那我们又拿这个省下来的钱的一个零头去办这样子的工作坊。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就算你一开始是觉得非常无力，只要你把你觉得无力的那个理由
就算是用比较就是colorful 的这个语言啊，比较活跃的语言把它写出来，只要你能够去促成这样一个集体行动，好比像说联署，那这样这个无力感就可以转化变成公共利益。有人问我这个非常 domain specific 的问题啊，对于电动车的发展啊，认为中油要怎么样子转型啊？那这个我很诚实，我不知道，我不知道这一件事情。那其实最近我们在检讨，就是关于换电动机车啊等等，就是之前那个补助方案嘛。那我们大家也了解到说，其实从环保署的立场，当然电动机车是比较环保。那但是从就是交通部的立场来看，其实他们并不是很希望说我们的机车数量一直增多，所以就是现在换成是说，哎，你可以用旧的去换新的，那新的呢也就包含最新的就是污染比较少的燃油的机车，所以等于是说油电双轨并行啊，就是目前就是比较新的这样子一个讨论。那在这个讨论的过程，我觉得他考虑两件事情嘛，一个是说现有的不管是机车行或者用本来的这种所谓就是燃油车的这个 build， 他所训练出来的这些人员或者是这些大家既有的习惯啊或等等这些。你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够调试，这个跟我们机器学习来是一样的，就是如果你机器学习一来，如果台水就告诉老师傅说，哎，这个就是机器会取代你了哈，那这样子当然它会有一个敌对的这个情况。但是因为在总统杯黑客松的时候，他们讲的是说，不是，是把我们先问你不喜欢做的部分是哪些，再引入新的技术去把那些部分拿掉，所以这就是一个共生的关系，它就不会是说好像只是纯粹所谓就是资本主义式的考量，就是好像一夕之间就要改变大家的生活。那所以我觉得这种社会连带就是 social solidarity 在现在这个新科技的时代是最重要的，就是如果大家都觉得说，哎，那我们需要一段时间来调试，我们需要一段时间来转型，那这个转型的过程就是大家一起商量讨论出来的。那如果大家觉得说好，那我们现在 ready 了，我们已经可以接受说这一部分就是很冗的这一部分交给机器去使用或交给一个新的科技，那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再慢慢让旧的来就是进行转换或来进行退场。所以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就是 generic 的一个答案，放在任何行业大概都适用。那但是各位的 domain knowledge 我就没有办法班门弄斧，其实我其实并不知道说要透过怎么样的方式才能够达到这样子的一个转型。有14位朋友问了一个感觉上这个问题就可以讲一整天的 seminar 哈，人类对现象关联性的认识随着 AI 的发展不断的叠加，但是关于事物的成因，目前的 AI 还不能自行发掘对应的原理，形成高度供给可能的智力债务。目前台湾人力资源的养成可以采取什么措施来避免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啊？非常的这个非常有理路，所以我并不是要挑战这个理路，但是我想讲大概两件我自己的经验呢。一个是说事物的成因的解释的这件事情，我们现在的 machine learning 其实就是放弃了对事物的成因的解释才能够达到的一个成果。我们前几代的人工智慧都是建立在好比说专家系统是专家建立起现有的规则，一些推论的系统是我们人把那些 factor 都算好，然后机器只是把这些 factor 的权重去把它补上。但是呢，我们在这一代的 machine learning 里面，确实如这位提问的朋友所说的，是我们连到底有哪些 factor 都就不去定义了，然后就去让机器自动的去做出这些集群来。那这有两个好处，一个是说我们去定义去解释成因的时候，我们都只能用现有的概念，那但是呢，当机器自动归纳出一些 pattern 的时候，它并不一定对应到现有的用文字可以说明的概念，所以这是我们发展新的概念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时机。就像有一个叫做 AlphaGo 嘛，会下围棋的一个系统，后来叫做 AlphaGo Zero， 后来叫 AlphaZero 的，总之这样子一个系统。那这个系统呢，它自己跟自己下了非常多盘棋，然后之后就非常会下棋，那它就留下了很多棋谱。那这个棋谱呢是非常有意思，就是你跟那个城市下越多盘棋，你的棋力就会提高。
然后这个是很玄的，但是实物上是可以证明这件事情。所以像我们这个那当时候这个新闻有一个讲法说，这个最高级的这个软体测试员呢、啊，这个李世石老师啊，就是当他不是测出一个 bug 嘛，然后就下赢了一盘哈。那这样子的情况下，他下了这几盘之后，忽然之间他在人类当中本来就已经是数一数二的棋士啊，但是他的棋力就忽然间提高，因为他脑里多了一些概念，是本来的围棋书里面没有办法用文字去形容的，但是我们现在就开始有文字可以形容了。我们可以说这是 AlphaGo 在跟李世石下的第三盘的第四十几手等等，就是你开始有一句话可以来描述这个新的概念，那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我觉得事物的成因 AI 它发掘对应的原理是不在我们现有的label 里面，不在现有的标签里面，但是不表示它不能。然后它发掘出了这些做法之后，它只是没有办法用人类现有的定型的这个语言去描述。但是呢，如果你是这个领域的一个专家的话，那你光是看 AI 怎么样去做判断， AI 怎么样跟你去互补去搭配，慢慢的就好像你了解一个新的文化一样，你就可以开始在我们现有的认知系统里面去想出一些新的词句、新的做法来描述这些新的情况。所以我觉得说，我们如果有这种 collaborative learning， 就是协作式的学习，而不是只是把人的判断全部交给机器，如果我们保持这样子协作的话，那这个智力债务就可以很容易的去还清。那当然这个时候大家就会问啦，那我们刚刚是说专家嘛，可是整个社会里面并不是每个人都是专家，那这样会不会变成说一小撮人他要能够跟 AI 共舞啊，慢慢就变成精英的阶层，然后其他大部分人都变成可有可无，那可能就只能发一些这个无条件基本收入呢？那其实不是这样子的。我们现在像在12年国教的新课纲，就是已经上路了哈，就是8月刚刚上路的那个新课纲里面，我们很强调的一点就是说，你可以把它想成是像法律的素养一样，并不是每一个小孩都要变成法官或者立法者或者其他的法务工作者，而是说我们不希望这个社会变成只有一小撮法律工作者能够了解跟解释法律，对基本人权对这些有了解，而绝大部分的人都对法律是完全没有概念的，完全是受这些少数的精英所控制。那这样的话，即使我们号称民主自由人权的国家，实务上民主自由人权也是没有办法自己维护自己的。所以我们说法律素养，为什么我们新的课纲叫做素养导向的教育，就是说并没有什么标准答案，而是让小孩在探索的过程中自己去形成说，我如果不了解一个法律概念，我知道要怎么样子去了解它。我看到网络上有各种各样的说法，老师不会给我标准答案，但是我可以透过实验跟讨论论辩的方式去找出我自己的这个见解，而且很多人跟我立场可能不一样，但是我们很可能有共同的价值，就所谓自发互动共好的这三个素养。那这三个素养跟传统上的技能最不一样的就是说，这是没有办法被自动化的，因为每一个人都有自己不同的素养的结合的这个学习历程，所以这个学习历程它也没有办法像一般的那种线性的考试一样，说我就是把人分成什么五组啊，分成几组啊，然后在上面这个你就可以比第一名第二名啊，它先天就没有人跟人之间的竞争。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作为一个终身学习者，你随时都可以对 AI 去提出叩问。那我们要解决的问题只是说，是不是台湾的所有的中小学生高中都有宽频网络，都有这个设备，如果负担不起设备的朋友，是不是可以很容易的让他拿到平板或者拿到其他他可以拿回家还可以继续学习的 device， 是不是确保说每个地方都有宽频网络能够连到我们刚刚讲的就是国网的超级电脑计算中心，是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参与像空气盒子这样子一种社会创新的资料网络，如果这些都可以的话，那我们就会像法律素养一样变成一个好像一个就是不是一个陡坡啊，而是一个缓坡，就是每一个人他觉得说，那 AI 就是我可以稍微多懂一点就可以解决一些我日常的问题，我如果再需要懂一点，我也知道到怎么样子的地方去寻找。那只有 AI 完全民主化之后，我觉得才可以真正避免这样子一个问题。其实文明一开始也是这样嘛，就是好像火焰刚发明的时候，也是我们把就是像 AI 现在是把人脑里面一些不假思索的机制把它移到体外去做嘛，那火焰就是把我们的消化机制嘛移到这个体外去做一部分，所以大家可以吃得更健康等等。那但是火焰也是很危险的，所以也有就是整个城市被火焰所消灭啊，也有当时有少数人觉得说，那也许我可以垄断火焰啊什么之类，但是现代的文明大概解决这个方法都是说承认火焰很危险，但是我们从小孩最小的时候就邀请他们进去
厨房，然后开始去学习怎么样安全有责任的来使用火焰，所以就是学做菜了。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才会有一个大家都有使用火焰的素养的这样子一种能力，而不是说你若让少数人掌握的话，那当然这个少数人就会有非常多的这个就是所谓不对等的权利，对于所有的其他人。所以我想我们目前的教育方针就希望每一个人都是能够有负责任，但是又知道怎么样切合回自己的生活来使用我们现代的这个火焰，就是机器学习。有23位朋友们分享说，人生目前最喜欢哪一段经历啊？不对，最最喜欢哪一段经历，又最不喜欢哪一段经历啊？我其实印象有一个很深刻的一段时间，就是我大概14岁的时候，那个时候我在国中2年级嘛就读，然后刚就是参加全国科展，然后也拿到了保送资格。然后呢当时我的校长就是北镇国中杜慧平校长，那一直跟我说为什么要去弄科展啊，要去这个发表作品啊等等啊，因为他知道说我对人工智慧对于认知科学非常有兴趣，而且我也有很喜欢的几个研究者，那他就哄我啊，说这个我知道你很想跟这些研究者自己做研究，但是呢你需要按部就班，所以说呢你就是要先这个获得保送，然后呢在这个可能考个 GRE 啊，或者是考个什么托福啊什么之类啊，然后呢这个累积一些 portfolio 啊，然后可能经过10年的时间你就可以进入你所喜欢的那几个研究所，可能是当个博士后或什么之类的，就可以跟他一起开始做研究了。可是当时呢我花了一段时间在做科展的过程里面去参加线上的一个社区，就是我刚刚讲不管你关心的东西再小众，线上都有一堆人把这个是非常当作一回事，所以我当时看了这个社群叫做 Archive， 现在还在，现在也有社会学界的 Archive 叫 Social Archive。 那这个是什么呢？就是你把它想成像 PTT 这样子，大家都可以贴文章，只是贴的不是废文啦，贴的都是论文，然后每一个版呢就是每一个不同的领域，那好比方说高能物理啊，或者是这个认知科学啊等等，那这个每一个版的版主他基本上他争的东西就是还没有实际复印以前的论文草稿，叫做 preprint。 那这样子的 preprint 呢，就是所有人都用开放禁用 open access 这样的方式去跟整个学术社群分享。那分享的时候因为他还没有定稿嘛，他当然是非常欢迎大家来就是找茬啦、踢馆啦，就是让他知道说他的研究还有哪些问题。所以从那个时候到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贴文是非常非常踊跃的，而且呢他都会说诶，他已经更新到第几版了，就是在网友的批评指教里面他又做了怎么样子的更新。所以当时我大概14岁，我就在上面去挑了就是跟我的科展研究领域就人工智慧最有关系的一些论文，然后我就很认真去看去读 reference。 那我当时我英文也不是很好，所以呢每次写信去就是提馆啊，就是去询问这个研究者的时候呢都要写很久。那但是呢我写过去之后呢诶，往往这些研究者一瞬间就回我信，可能就是我发了信之后睡起来他就回我信，有的还是用汉语拼音回的，原来他根本就会讲中文啊，这个我这个英文也白就是白修正了哈。那但是所有这些部分他们就是根本不知道我才14岁嘛，所以从他的角度来看我只是一个英文比较不好的另外一个研究者而已，那种很常见。所以呢我们就很就事论事的就可以开始一起做研究，甚至很快的就可以开始一起做 project。 所以我当时就 book 了我校长的这个好像2个小时的时间，我就原原本本的跟他说，其实你告诉我10年之后才能够做的哈，现在就已经在做了。然后呢我在这上面看到的一些新的发现或者是学术的一些新的breakthrough， 其实都比大专用书领先大概10年的时间，因为你从就是研究确立、主流意见认可、被我们的这个大专用书的作者发现到，然后呢再写进大专用书里面，差不多也就是10年的时间。所以当时我就跟校长说，那我为什么要等10年呢？我现在就可以去跟这些研究者一起做研究。那所以我记得就是校长想了大概3到4分钟，他很认真的想，就是我有印出来嘛那个书面意见，他就上上下下这样子看，然后他最后就说，我觉得你讲的有道理，你明天就不用来学校了哈。那对，好，所以这个是应该是我印象最深刻的、最喜欢一个经历，就是为什么我现在对这个公部门的创新能力啊，一直都保持着非常乐观，就是因为我第一次跟公部门做这样类似倡议的行动的时候，那校长不但有认真考虑，而且说，哎，我是站在你这边的，我觉得非常有道理。而且那时候还没有实验教育法，所以其实理论上我若不去国中是要开始罚款的。那所以这个校长呢，他担了一个很大的勇气，
就是他让我变成这个现在所谓中辍生的黑数哦，就是每次督学来的时候，他就反正就跟他说谎嘛。那我断考的时候都去这个交个白卷嘛。那所以从教育局的角度来看，我是还在学校，但是事实上我就没有任何一天在学校了。那所以这个时候我就可以去做研究，然后做研究当然就认识一些朋友，后来创业等等。但是我觉得那一段时间是让我觉得说，哎，在体制里面并不一定都是、啊、好像就是因循苟且的这个行政官员，事实上很多人是愿意去撑出一些空间，然后让创新有发现的可能。那这个后来也让我把这个经历加以分享，然后变成我们的就是所谓自学实验三法的公听会啊、公办民营啊等等。当然后面就变成台湾现在有全亚洲或全世界最开放的这个实验教育之一。那后来实验教育所有实验出来的这些部分，我都因为我有加入十年国教科发会嘛，所以就把实验教育实验出来的这些部分都参考进这个惯性教育，就是国民教育。那实验也不一定都成功，就像沙盒一样，所以不成功的部分，一些比较国外来的一些思潮在台湾可能还没有办法那么快的落地的，那我们也在新课纲里面去尽量不要这个套用国外的这些想法。所以我想这个实验教育跟国民教育是一个互相共生的一个关系啊。那最不喜欢哪一段经历啊？我觉得没有，我入阁之后是都很顺利啊，并没有什么这个不喜欢的经历。但是我入阁前也就是刚刚讲的2016年8月，我第一次看到说这个有人指名道姓，然后在网站上面说这个请大家关掉 GPS 啊，因为唐凤会透过这个什么电波啊入侵大家的设备啊。我很坦白讲，因为他指名道姓，我不能假装他没有在讲我啊。我第一次看到的时候真的心里不是很舒服，觉得说就不但我道德上不会做这件事情，物理上就不可能。那物理上不可能的事情把他讲得煞有介事哦。那但是我如果去急着去回复，急着去甚至反唇相讥的话，那其实于事无补嘛，大家只会觉得说唐凤是一个很好斗的人。那所以当时呢，我入阁前有去拜访就前任政府的几位政委跟新任政府的几位相关的政委。那当时我就去拜访就是新任政府的一位政委，这个张景森政委。那景森政委就跟我说啊，你碰到这样子的事情，你就把它想成什么，想成精神按摩就可以了。他都是这样子想的，因为当时他的脸书也有很多朋友对他不满。那然后呢，我一想，哎，这个非常有道理。那精神按摩具体要怎么做，他并没有讲细节了。但是我就自己发挥出了自己的一套方法。所以我回去之后，再看到指名道姓骂我的那些字眼，因为那是视觉的刺激嘛，我就会去放一段新的音乐，或者是说泡一杯新的茶。那它是一个非语言的非视觉的一个刺激，它可能是嗅觉的、听觉的、味觉的。那这些刺激因为是第一次的经验，而且是很美好的经验，所以我只要那天晚上有睡够，那这样子一个负面的视觉跟文字刺激就会跟这个正面的非语言的刺激在脑里形成一个新的所谓的长时间的记忆。那所以我下一次再看到这个唐凤透过 GPS 这个控制什么什么手机之后，你看我现在笑笑的讲，是因为我就想到，哎，我当时喝的好像是牛蒡茶、啊、或什么之类的啊，就是我在我脑里已经形成一个新的长期记忆，所以我在看到这些字的时候，哎，我就是心情非常好。所以经过2年多，这个应该网络上看到任何字，我都觉得这个非常泰然处之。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因为你不动怒嘛，所以你就可以去挑里面有建设性的部分加以回复，而完全可以忽略那些本来就是希望这个引战的那些部分。那这样的话，网络的 troll 就是所谓的小白啊，其实就不会有空间去发挥。那你回应的时候，也是让旁边的人可以看到说，只有有建设性的意见，政委才会说感谢你，要不要一起来这个财政部弄个报税系统啊等等。但是如果里面完全是人身攻击的部分的话，那是没有办法影响我的回应的。所以在这个前提底下，你才有真的有可能在网络上面去吸引大家来做实质的工作室的这样子沟通，而不是完全是那种发泄的沟通。因为其实很多在网络上就是做人身攻击的这些朋友，他很可能就是现实生活中他没有良好的人际关系呢，这个也就是没有人可以约出来吃饭啊，没有人抱他、啊、等等啊，他就很空虚嘛。那所以他在网络上就发现说，哎，你越指名道姓的骂人，那别人越会理你，所以就是可以取得一定的注意力，他在现实生活中没有办法取得。但是这个就好像吃垃圾食物一样，他是填不饱的，因为在网络上这个回应都是一回合的，一回合之后人家也不理他了，所以他还是没有办法形成长期的人际关系。隔天醒来
还是很空虚，只好找另外一个人再去攻击一下。那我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就只鼓励他回应有建设性的部分，其实反而慢慢的他就会发现说，哎，原来这样子是可以获得一个长时间的人际关系。那甚至因为我每个礼拜三都在我刚刚给大家看的那个就是叫做我们的 Social Innovation Lab 啊，就是这里吗？对，就是这边。我每个礼拜三都在这边，所以其实从早上10点一直到晚上啊，就是这边就是我的 office hour， 任何人都可以直接来这边 book 我40分钟的时间。所以确实也有点不打不相识，就是也有很多朋友在网络上这样指名道姓攻击我，然后我好好的回应，只回应他里面有建设性的部分。后来发现说，他其实是很有想法的，他只是一开始觉得都没有人会理他，所以就是用比较刺激性的方式来讲。但是实际约过来这边之后，发现他非常非常有想法。那也有很多这样子的朋友，到最后也变成了联署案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不管是发起人或者是联署者。那像我自己印象很深刻的是，大概也是快2年前，我们在联署平台上面有看到一个叫做应该渐进式的减少一次性的餐具。那这个其实是很中性的一个题目，但是他的留言或者是他的一些图片啊，当时好像被分享到一个叫做不速之客塑胶的塑的这样子一个脸书上面的一个社团，那你就看到很多海龟跟吸管的照片啊，或者是很多这一类的照片，让人看了就是不是很舒服，但是不是很舒服就传得很快，所以大概就是这些平常就比较酸的朋友们，在这样子的情况下反而推波助澜，那很快的就让那个脸书案到了5000个人的门槛。那环保署当然严阵以待啊，觉得说因为我们在联署的时候是可以用笔名的，就像 Slido 上你可以用自己取的名字，那我们只知道那个提案人叫做我爱大象大象爱我，所以我完全不知道就是他的 profile 是怎么样。所以在环保署在准备这个议题，因为我们要面对面开会啊，都觉得说这应该是环团某位大佬吧才能够一瞬间号召得到5000多人，结果我们面对面一看，16岁一位高中生。然后我们问他说，为什么会来提这样子一个案子，他就说，这是我们公民课的作业，我们公民老师告诉我们有这个联署平台。那我也不知道为什么 PO 上去之后，转到这几个社团之后，就有很多非常激进的，比他自己还要激进很多的这些朋友，把平时的负能量变成这样子一种串联的能量，把平时骂政府这个力气啊拿来去搜集各种各样为什么我们应该要把好比方说内用的塑胶吸管先禁掉啊等等的这些想法。结果环保署跟他们见面之后，听完他们的想法，也把一些一次性免洗餐具的厂商都找来，他们说如果不是逼干流行，我们也不会有那么大的需求啊，那现在也比较没有这个问题了嘛等等。那大家经过讨论之后，环保署就说，我站在你这边，我们就来这个渐进式的减塑。所以现在这个7月大家都非常有感哈。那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其实对这一位16岁的这个高中女生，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公民教育，就是她就发现说她不需要像在欧洲的同样年纪的朋友一样，礼拜五都要到街上去罢工啊、罢课啊、示威啊等等，她可以透过这样子横向串联集体行动的方法，一下子就真的可以来改变政策。所以大概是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跟大家分享哦。所以不喜欢的经历后来也发现是让我学习精神按摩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契机啊。所谓这个万事万物都有缺口嘛，缺口就是光的入口。有25位朋友们问说，香港的今天呢会不会是台湾的明天，台湾如何在国际情势当中来争取社会创新的优势。当然我相信我们希望说台湾的今天是香港的明天了，而不是说香港今天变成台湾的明天。我们现在在这边不光是我们存在，然后我们之前在几次的就是公民的运动里面大家展现出来的创新以及克制的能力，其实很大一部分是让在香港的朋友能够有一个对照组，说事实上事情可以这样解决而不需要那样解决。那我觉得我们光是存在其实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意义。那我会觉得说在国际情势当中，我们现在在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里面，我们有一个口号嘛，就是我身上穿的这个叫做台湾 can help。 那这17个颜色就是代表刚刚的讲的这17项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那是所有人，就像我们联署平台有点像放天灯嘛，在2015年的时候也是联合国 UNDP 去问了全世界超过100万人，说你在2030年要看到怎么样子的一个世界，所以就有100万个天灯哈同时这个播放。那联合国的这个
非常厉害的部分，就是他们会做非常细致的bureaucracy， 这里没有贬义啊，就是非常强大的官僚能力，就是他去把里面所有自相矛盾的、互相抵消的、定义不清的，全部都透过跟民间的讨论，慢慢聚焦，那最后变成169个永续发展目标。那这些目标有一个特色，就是你在做任何一个的时候，对另外168个都没有坏处。所以你不管对哪一个有兴趣，这些都是可以彼此加强的。所以像我大家可能就是比较记得的是，我应该是快2年前嘛，1年多前，在日内瓦的时候，有就永续发展目标里面关于这个宽频的这个街区，关于我们在台湾怎么样让偏乡有数位机会中心，以及我们怎么样去帮助其他的内陆国跟小岛国的一些朋友们，在就是联合国正式的那个网际网络论坛上面有做一个分享。其实，在那个之前跟之后，我都用视讯的方式分享过很多次，只是没有直播而已。那次呢，其实我也很想要很低调，那但是因为有直播嘛，所以记者就发现了，记者发现我就不得不承认出来是我做的哈。那但是无论如何，就是我开个机器人去联合国那边分享，那当然人家抗议啊。因为他不抗议，回去就可能就跑去别的地方了哈。那所以，但是他抗议，可是他抗议之后，他还是留了下来。那这个其实是有创造一个很好的先例，就是在我们在讨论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这个是 PRC 自己也承诺要2030年做到的，包含就是良好的法治啊，透明的政府。那所以这些部分他们自己也答应。那我们在分享的完全是我们自己怎么做，以及我们怎么把做的这些东西去分享给其他的地方。我如果超过这个边界，那就是有政治性的。但是在永续发展目标里面，就像当时巴拉圭这个大会主席说的，这个就是 policy， 这个不是 politics， 因为这已经没有 politics 了。SDG 里面这169项经过反复的讨论，所有人在联合国第74大会签署的时候，就是界定这个 it's not politics， 就是大家要一起工作的这个目标。所以从那个时候作为一个先例。之后我们就观察到说，我们只要在这样子的一个范围里面，其实有非常多可以做的事情，而且 PRC 还不能打压，因为它打压就是打压全人类的共同目标嘛，这个讲不通的。那而且在这个过程里面，不只是我们的公部门，我们的社会部门，我们的私部门也都可以跟其他国家平起平坐的去分享我们关于永续发展目标一个见解。因为跟以前千禧年发展目标不一样的是说，当年是以开发国家要帮助开发中国家，但现在是不管你在什么情况下，甚至你不是一个国家，而是说居住地快要因为气候变迁而被水淹没的所有人的自救会，像这样一种并不是特定国家，而是我们叫 major group 的一个利害关系的组织，它也可以平起平坐的跟所有人一起进行讨论。所以我想台湾 can help 就是台湾在这方面可以去帮所有人的忙，我们现在叫做暖实力，就是温暖的暖。那这部分当然也包含说，如果现在正在要追求法治、追求政府的透明、追求政府怎么样跟民间去继续进行这样子社会创新的伙伴关系，那这个其实是非常热门的题目。所以我们的就是外交部在今年开始也直接把这个当作就是我们的施政方针之一。那现在其实各外馆的朋友也都能够了解到说，我们在国际上是有非常多的盟友，那已经在用台湾开发的系统，或者反过来讲，就是我们也在用他们开发的系统。像我们的联署平台，一边可以按赞，另外一边可以说我有不同的意见，但是双方不能互相回应留言，因为没有回应就没有办法人身攻击。所以跟 Slido 一样嘛，大家只能按赞，不能互相回应，所以就没有人身攻击。那这个其实是从冰岛，就是 Reykjavik 那边学过来的。所以这是一个全世界的社会创新网络。那这个网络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盟友，那这些盟友都是有一个共同的信念，就是说我们越政府越相信民众，那民众就越能够去实际有意义的来参与公共政策的这个制定。所以这部分我们在社会上面大家越用 SDG 来形容自己正在做的事情，我们在国际上面就越有优势啊。台湾是什么原因成为亚洲第一个同志合法的国家？这里应该是同志婚姻了，合法的国家有别的同志合法的国家。那以及台湾是不是准备好了哈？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社会创新。我们其实在我在国际上，我去那个开放政府伙伴联盟的时候，有专门做过一个分享啊。这个又是总统的 Twitter 哈，那这是当时发生的这一天。但是我跟国际朋友分享的是说，为什么我们的公部门能够很快的去端出这样子一个配套，而且这个是台湾首创，就是把亚洲的这个我们叫做儒家传统以及这个社会上面我们知道说，光是他们的 aunt 跟 uncle
我们在这边就有可能16种不同的叫法，那的这样一种很特殊的这种民情去跟婚姻平权加以弥合。那为什么我们的公部门做得到这样的事情，是因为我们已经有长达12年的时间，对每一个重大的政策都要去算它的性别的影响力。所以这里面当然有几个成果嘛，一个是说，因为我在加拿大分享的嘛，我们旁边的管辖领域跟加拿大旁边的管辖领域，它在国会的性别比例基本上我们是最平衡的。当然我们不能去跟北欧比啊，跟北欧比我们就变最后一名了。但是无论如何，就是在我们这个区域，这个是非常难得的。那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行政院性评会的组成，当时是有一个非常精密的一个机制，去说性评会一定都是17个部会的首长或院长或副院长，但是有18个就是外部的委员，所以永远都比公部门多一票。所以这表示是这个社会创新的力量在这边。那他们做什么呢？就是把我们每年200个中长程的计划，大概20个行政院院版的法律草案，要求所有的公务员，不管他看起来跟性别再没有关系，他都必须去做性别影响评估。那性别影响评估里面，就是这是一个实际的性别影响评估啊，在做的是我们的就业服务法的一个更版，他就必须要说目前的这个状态是什么，我们要怎么样子去就是这个政策会达成什么，那这个政策会不会造成性别在某个领域上面失衡，那如果失衡的话，我们要怎么样子去评量它，那它只要一列出一个还没有在量度的，就会列到我们的 gender dashboard， 就是重大性别统计的这个资料库。那我们不断的统计12年下来，就算你的工作跟我们传统上所谓的性别平权再没有关系，你都会被迫必须要完全了解我们的 theory of change， 就是怎么样达到性别平权。所以有这12年的训练之后，其实对所有的公务员来讲，当就是大法官的视线出来，两个公投的结果出来，求解范围虽然非常非常的小，但是我们的所有的同仁都准备好，然后就很快的就做出一个草案，就是我们在东亚这个具有台湾特色的这个同婚草案啊，我昵称把它叫做这个结婚不结姻啊。那结婚不结姻是就是我的形容啊，不是我们这个行政院正式用词。那但是我在跟加拿大人分享的时候，我就说 we legalize the bylaws but not the in-laws， 就是说民法我们不动嘛，我们放一个超连结法案，就是准用民法。但是呢，我们只超连接到权利义务的部分，就是 bylaw 的部分。但是呢，姻亲的那一部分，这个就不做超连接。所以，所谓结婚不结姻的意思，就是说，就是如果你把婚姻看作是一个跟政府的关系，就好像你去登记什么一样，那跟就是登记缴税吗？登记开一家公司吗？等等的一样，那这个就你的想法就是2008年以后，因为2008年以后，我们从仪式婚变成登记婚。但是我的很多长辈都是在他们的理解里面，其实婚姻主要是仪式婚，就是我结婚之后办一个盛大的这个典礼，婚姻就生效了。那户政事务所什么时候知道？那个是户政事务所的问题哈。但是办典礼的那时候就生效，就好像生小孩，小孩生了就是生了嘛，什么时候去做出生登记那是再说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在就是走进公投的投票所的时候，大家看到同样的词句，但是如果你是2008以后结婚，跟如果你是2007以前结婚，你看到婚姻两个字的意义是完全不一样的，因为以前是仪式婚，之后是登记婚。所以我们所谓的结婚不结姻，就是把婚姻里面就是属于登记的权利义务的部分把它 legalize， 但是因就是社会性的部分完全不去碰它。那所以这个其实是非常非常有创意的一个见解。那所以后来我们就发现说，不管泰国也好啊，日本也好啊，这一套都很好卖，因为他们都没有想过这一部分，所以这个也是台湾的一个社会创新了。那所以我觉得我们之所以准备好，是因为我们有12年的这个性别影响评估跟性别主流化的工作，那以至于说这个不只是我们自己解决我们自己的社会上的一个很重大的一个问题，也是我们碰到类似的有倡议的其他国家，他们看起来好像是互相拔河、互不相让，但是我们就可以输出这样子一个结婚不结姻的这样子一个模式，然后去让我们周边的其他的国家参考啊。那因为今天也有这个韩国的媒体在全程拍嘛，所以对我们也稍微影响一下。好，那有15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上一个趋势是手持装置啊，那下一个趋势是什么啊？这个是算是接龙吗？如果上一个趋势是手持装置，那下个趋势一定就是穿戴装置啊。那我们其实在就是手持装置
的应用过程当中，我们也观察到一个情况，就像在台湾，我们现在大家都用感应式支付嘛，电子支付 QR 啊这些，其实行动支付是说你用行动载具，那电子支付是你刷个悠游卡，那个也算是电子支付，然后前面是现金支付嘛。那台湾一个特色就是说，我们引入行动支付的时候，我们是想要让就是社会能够更方便，而不是解决什么重大的社会问题，所以是它真的更方便了你才会去用，不然你就会去刷悠游卡。所以我们在别的地方，好比像说大陆，就是非洲大陆，非洲大陆这个也的行动支付率其实是非常高的，有一些特定的国家，主要是因为伪钞非常的猖獗，而且也没有什么提款机可以用，所以其实他们不得不使用行动支付，是因为手机是他们唯一能够去存取金融服务的地方。那所以我们当时在推动行动支付的时候，我在院里开会的时候开过一个玩笑，说我们只要宣布从明年开始不要抓伪钞，然后便利商店不准装提款机，我们的行动支付率就会这样子就会飙高，这个 KPI 瞬间就达成了。可是台湾就不是这种国家嘛，我们就不可能为了达成 KPI 而达成 KPI， 所以我们反而做的事是我们去看到底大家怎么样的情况下支付是比较方便的。好比像说扫 QR 码，那像我现在做那个台湾大车队，我的支付都是直接扫椅背后面的那个 QR 码，哎，这个真的蛮方便的。那悠游卡上面没有镜头嘛，手机上才有镜头，所以我把这个手机拿出来是很合理的。但是如果是在就是像便利商店的话，那其实我目前还是不会用行动支付，主要原因是因为就是真的悠游卡拿出来是比较方便的一件事情。那但是呢，这个也正在改变，就是因为民间的业者会告诉我们说，他们有一些比拿悠游卡更方便的做法。好比像说指环，那指环现在有一种所谓 NFC 指环，你是可以直接就有点像戴戒指一样，那但是你就是去 POS 机那边稍微感应一下，哎，就已经做好了。那像你甚至不用去口袋里面拿出悠游卡，你就少一个动作。所以在台湾是只有真的有解决问题，真的比较方便，大家才会采用。那业者就告诉我们说，不过这里有一个问题，就是当时是以卡片感应 NFC， 所以它是定在3公分。3公分就是卡片放到那个机台上的这个位置，但是如果我是戴在这个好比像无名指上，那我在3公分之内，我手就要这个形状，非常困难的，而且手会扭到，所以呢，我们就是去进行法规调试，然后就改成说，哎，他们可以像这样子的形式，可以用10公分来做支付。所以我想重点还是不是我们政府事先就想到说会有指环、会有手表、会有其他穿戴装置，而是有这样子的想法的朋友，不管他要把它做成远距医疗用的医材，或者是支付用的工具，或怎么样，他发现现有的法规不合适了，那就可以透过我们刚刚讲那个沙盒的机制来告诉我们说，如果我们一年不来罚他的话，他可以证明这个真的对社会是比较好的，所以我们是用这样子的方式来推行穿戴式的装置。有16位朋友们问说，请问未来何种产业会是世界的主要趋势啊？这个简直是水晶球啊！那不过没有关系，世界经济论坛其实有做过这样子一个调查，就是随着机器学习这个时代的来临，有哪些工作内容会慢慢的不见，以及有哪些新的工作内容会出现。那新的工作内容，大家现在马上一定就可以想到资料科学家啊、城市设计师啊等等，这些这个都不意外了。但是呢，在 WF 报告里面有一个很意外的，就是你不同的学门会把这个行业叫做这个工作叫不同的工作。如果你是做社政卫福的工作，这个行业就叫做植物流程再设计，就是简称植再。那如果你是像我是就是写程式的，是软体工程的，那这个就叫做使用者体验及服务的设计师。但是不管你是把它叫什么名字，他在做的事情是一样，就是他会把大家习焉而不察，觉得说好像报税就应该那么痛苦的这个过程拆解成很多很小的过程，然后去找出里面哪些部分很适合，就是不是我们一般的就是习惯的使用流程，但是你可以把一些朋友的力量加进来。好比像说像刚刚那个三轮车就是这种新的朋友，他适合做一些部分，不适合做其他的一些部分。那做植物流程再设计也好，或者是做服务设计也好，就是去试着找出这些朋友们，他记忆力非常好，判断力非常好，可是表达能力实在不太行啊的这些朋友们，到底能够放在我们工作的哪一个部分，才能够让他跟我们有最好的这种协同工作的能力。所以有系统的去看现有的流程，不管是制造或者是服务，去看里面到底哪
哪些，大家已经习惯吃苦耐劳，那是因为当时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但是现在也许就不需要那么吃苦耐劳，因为你的上游会给你很多的资料，你的下游要的是一些很固定的这个规格的东西，你中间你做的时候觉得很辛苦很劳累，你同时符合这三个条件，那这个就很适合去出题，去让像台湾人工智慧学校的等等的这些朋友当做他们学 AI 的练习题，那只要他们解到1%、2%、3%，这就是让你少了1%、2%、3%你不想做的工作嘛，那而且他们解决之后就会觉得对社会有贡献，就比较不容易这个就外流了哈，他们就比较容易整合回我们的事业里面来，所以一方面让学的人能够有一个职务再设计的一个 vision， 那二方面我们自己在日常工作的时候也不断地保持这样子重新检视的这样子的能力，我觉得接下来这个才会是最主要的一个趋势，不管你在任何行业里面，你越有这样子的能力，你就越能够去 leverage， 越能够去使用就是机器学习所带来的这样子一种工作的一种革新啊。有16位朋友们想问说，假新闻假讯息网络霸凌常用煽动性的言语操作起话题性恐击飞为事，如何导回或者如何减少，这个还有10分钟啊，那我就尽可能的来这个回答一下啊。但我有看到第二名的问题啊，所以我也留一点时间给第二名的问题好了。我有一个简报，这个是我在国外这个泰国也好，或者是美国也好，都常常做的一份简报。这个大家可能有看过。这个当时是我们在我做这个简报的当时了，是我们就是最有传染力的一个政府的谣言澄清。那不过后来就被海委会的那个我可能不会救你取代了哈，那个真的太厉害了，一瞬间10万人。那但是无论如何，这个是一个比较好翻译的一个例子。这个例子是这样，就是当时呢确实有这个不实的讯息在散播。那这个散播的不实讯息是什么呢？说你一个礼拜里面只要你烫发或者染发两次，你就会被罚100万。这个是很荒谬的，但是还是有人在传。然后呢，这里面呢，我们这边现在有一个原则叫 Triple Two Principle， 222原则，就是你每次看到谣言，我们一侦测到有这个谣言所属的部会，就要在1小时之内端出222，就是标题少于20个字，内文不到200个字，而且一定要有2张图片，所以这个是非常吻合222原则的这样一个图卡。那这个图卡呢，它的目的就是说，希望它的传播力要比谣言的传播力要高，所以这边在讲的就是说这个东西是假的。然后第一张照片是我们院长年轻的时候的照片，说就算我现在没有头发也不会惩罚有头发的人啊。然后呢，这边有一行小字说，其实我们是就是2021年才会要求所谓的美发的这个厂商有一个标示，它的成分标示，就像你买一瓶饮料上面有成分标示一样，全部就是这样子而已，所以他解释了这件事情。但如果只是这样的话，大概不会有人传了。那重点是在这边嘛，就是现在的这个院长的照片，然后说，不过如果你一周里面染烫很多次头发，那么它会伤你的头发，不会伤你的荷包啊，然后最严重的时候看起来就会像我一样。那这个是很高级的幽默，因为他开的是他自己的玩笑，那而且这个真的很好笑，所以我们就有量化数据这个呈现说，绝大部分的人是先看到这个再看到谣言，那这样子就已经成功了。因为当你看到这个之后，你会记得嘛，也会转传，而且也觉得这个很幽默，很好笑，很有梗。那在有梗的前提底下，你如果后面再看到这个谣言，那个谣言对你就没有任何影响力。其实这个是有点像是把它当作就是类似防疫啊、流行性感冒啊等等这个方式嘛。就是如果你先接种了疫苗，流感疫苗这个要记得打啊、哦。如果你有接种疫苗的话，那来了你就会有抵抗力，就不会不自觉的咳嗽，就是按转传啦，就是不会不自觉的再去感染你的其他朋友。不然的话，你一看觉得很耸动，转传出去，哎，发现是假的，那已经来不及了，因为你已经影响到别人了嘛。那所以这个从公卫的角度，就是及时的去就是预防，这个是非常重要。那目前也做到，就是平均60分钟之内。那当然，大家会觉得说，那这个部分是政府做的，有没有什么民间可以做的呢？也是有的。好比像说，像现在 LINE 就已经跟大家合作去做一个官方事实查核的一个
的账号，所以你在 LINE 上面举报作为不实讯息，就好像你在 email 里面 email 理论上是私人通讯啊，国家是不可以开拆的，可是如果你接到一封 email 说哎，我是某一个其他的地方的某个国家的某个皇族，我有1亿元，你只要付什么100万的什么手续保管费就什么汇到你的账户啊，还是什么你得了巴黎的乐透啊，还是什么之类，反正10年前我 email 账号里面全部都是这些东西了。那当时解决方法也不是去所谓的立法前置，而是说我们说服所有 email 厂商都加了一个小 button 叫做检举为垃圾邮件，所以你只要勾你不想看到邮件，你把它捐出来嘛，捐出来之后大家就可以在这样一个共用的平台上面看到现在最流行的垃圾邮件是什么，然后呢同一个发信只要再发信它还是会送到，所以并不是 take down，但他会跑到你的垃圾邮件资料夹，你时间太多的时候才会去看，他不会浪费掉大家的注意力。所以一方面我们让真实的这个讯息的分享是很有梗，二方面我们把大家举报出来的不实讯息透过这个社会部门向台湾事实查核中心去做一个很具体的一个查核。那这个事实查核中心他完全不接受政治人物跟这个政党的捐款啊，那个人也只能捐100万，所以完全是群募的啊。然后我们就可以在这边去看到目前最流行的是什么，好比像说这个心脏病发作可以深呼吸深吸呼跟用力咳嗽来自救，好，大家都很关心家人的健康，然后所以像这样子，或者是说这个水晶肥皂可以治皮肤过敏，或者是9月1号要撤离所有的大陆居民，或者是说纽约华盛顿街头这个国旗飘扬，好，那总之就是反正就是有这些谣言。那但是这些谣言大家去看的时候，其实他不是只是说这是错的，他是直接去问，好比像说这个台湾心脏学会急救加护学会，或者是说这一位国泰综合医院心血管中心的病房主任或之类，就他是记者本来报道的时候就应该做的一个查证的工作，但他公开做给大家看，所以这是一个媒体试读的一个教材，就是你每次看到 Facebook， 你如果把它这边标成不实讯息，它底下就会有一个相关连接，这个相关连接就会连到这个事实查核报告，所以大家都可以去学到说，看到这样一个不实报道或讯息的时候，它可以用什么样的方式去查核。但是呢，其实脸书呢也有加入这个所谓的自律准则的联盟，那他们答应的是什么呢？现在也已经上线了，就是 TFCC 只要把这个做成是错误的，不管在 Facebook 上现在有多少人分享，只要你有第二个朋友，你如果只有这一个朋友，那他分享不实讯息，脸书就只能给你看嘛。那但是如果你没有那么边缘，你有第二个朋友的话，脸书就会把第二个朋友的讯息给你看，然后不会显示这个已经被查核作为错误的。那这个就很像什么？很像放到垃圾邮件的资料夹，所以他就会给你看你的朋友的动态。但是如果已知是错误的，他就不会再去扩散。那不会再去扩散，就好像quarantine嘛，把它隔离起来。这样子的话，它的传染率就会一下掉到本来的1/5不到。可这还是不是下架？如果你专门去找你的朋友的那个留言的那个墙，你还是可以看得到本来那一封讯息，只是底下会有一个相关连结，然后连到这个台湾事实查核中心而已。所以这个是一种比较是厂商自律，但是靠社会这个大家自己像检举垃圾邮件一样的去举报的这样子一种方式。所以政府在这里并没有什么特权，我们唯一的就是事实查核中心来问我们的时候，我们一定要赶快在1小时之内提供我们的意见，只是这样子而已。但是不是只有政府啊，任何人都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件事情，所以这是我们做的第二个这个回应啊。那当然第三个回应是我觉得非常重要，就是像脸书，我们观察到在上次选举的时候，其实他们有下了非常多的精准投放的政治广告，但是呢这些政治广告都不受政治献金法约束。我们台湾其实是有非常透明的政治献金法案，任何人都可以一笔一笔的知道每一个候选人到底是怎么样子去捐款。以前是接受捐款，以前监察院只有他们能够监察，但是从今年开始，就从上次选举开始，任何人都可以去跟监察院拿这个试算表的资料，所以有很多独立的媒体用这样的方式加以分析。所以呢，可能因为太透明了，所以上次这选举的时候，我们就注意到说，那大家都不走政治捐款啊，尤其如果你是就是国外的就是势力的话，那你如果很有钱，你绝对不会是去找人捐款，因为太透明了，所以你就会用精准投放的方式在脸书或在其他的媒体上面去下政治广告。那所以我们现在在立法院有一个等待就是三读通过的一个法案，去说在两选办法就是竞选期间，那所有的这种政治广告都要比照
正式现金去对待，就是这样子而已。所以每一笔都必须要去揭露。那就像洗钱防治一样，如果你只是投放的小编或者管管啦，随便的，然后那这个你必须揭露你后面那一家公司是谁，那可能是个公关公司，他也必须揭露到底是谁付他这笔钱，一直揭露到最后，如果他都是我们国民，就是有投票权，那没什么，这个就是另外一笔政治现金。但如果后面是就是境外的朋友的话，那这样的话他的这手就要罚5000万左右的台币。那在我们这个三度通过以前，其实脸书已经把正式广告的登记功能上线了，所以我们在下次选举的时候，我们就会有更多比较透明的方式来知道说到底是谁在我们竞选的过程中用什么样子的条件，怎么样的关键字，对怎么样的区域的居民下怎么样的广告。那这部分就可以让大家更知道说到底是哪些事情在做操作，不然的话我们就只知道说在脸书没有营运的某些地区，这个莫名其妙在那一段时间他投放广告的费用是全世界第二，我也不知道投放到哪里去啊。那所以这样子的情况应该是在下次选举的时候就会有所缓解。好，我有留一分钟啊来回答这个已经超过这个18票的问题，就是请问该如何面对死脑筋的长官以及制度啊。如果是举手发问应该没有人会问这个问题，所以可见匿名发问还是有点用的。好，那简单来讲是这样，就是说我想长官也好制度也好，我一向是非常乐观的，可能因为我当时跟校长的这个回应啊。那但是我其实有跟校长讨论，就是之后就是为什么他会做出这样子的一个反应。那我其实一直记得说他跟我讲，就是在体制里面不同的层级他要担负不同的责任，那大家大概就是有三种不同的 concern， 他可能是想要减低风险，尤其是减低他的上司的风险，这个当然很重要。那也有朋友们希望是更有效的把事情做好，他有社会使命，这个也非常重要。那当然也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要有 due credit， 就是做事的人必须要被认可是这件事情是你做的，或至少是用你原本的字，你这样子问我就这样子念出来，这是一个基本的尊重，是有一个成就感。所以不管是降低风险，或者是解决问题，或者是有个人的成就感，这三个是不能够互相交易的。你不能够是有成就感解决问题，但是增加所有人的风险，这个就是不 work。 那你也不能够只是降低风险，然后呢这个帮长官做业绩，但是到最后问题就越来越糟糕，那这个也没有办法。所以这三个即使不能同时并进，至少你要在不牺牲其他两个的情况去把其中某一个去进行更新，去进行工作。所以像我在工作的时候，我很强调一个叫做 radical transparency， 激进式的透明。一开始很多这个同仁都不习惯，为什么跟我开完会之后回去还要花2个礼拜的时间去把我们的会议的逐字的实录去进行编辑之后让我公布在网络上。但是后来很多行政院的同仁就发现说这对他们其实非常有好处，所有人都可以看到说我当政委之后在接近1000场会议里面跟4200人讲了大概20万句话哈。那这里面其实并不是所有的会议都有这样子的逐字记录，基本上我们只在所有我主持的会议才有这样的记录，所以我不会哪一天跑去找国防部说哎，你明天开始要这样记录，这个就不 work。 那但是任何愿意加盟到我办公室的部会，每个部会可以派一个人过来吗，都同意说用这样子的方式在我主持的会议里面去做出记录。所以这个记录的结果是什么呢？这个结果是说大家不用去揣摩上意，大家不用去脑补，常常会议记录你看到那个才是，你根本不知道是经过什么过程来了这个才是。但现在就是每一个人的每一句话每一个字都在这里，所以当问题解决的时候，这个是非常 efficient， 是确实可以解决问题。问题解决的时候这有两个效果，一个是说以前呢、啊，就是如果你是中阶的这个公务人员的话，如果你事情做得好，那当然是长官的功劳嘛，如果事情做不好，那你运气又不好，那长官是可以就是说你没有把事情做好。所以从任何角度来看，创新对你都没有什么好处。那但是透过这种激进式的透明，就可以至少做到说如果事情真的有解决了，全国都知道是哪一位朋友把这件事情解决的，那大家都可以 recognize 你，就像我刚刚在那个简报里面把这个杨专委的照片秀出来是一样的道理。所以这是第一个好处，就是你会得到 due credit。 那第二个好处是说你回去跟长官说的时候，你可以说这就是唐政委嘛，他就是要用这样的方式召集会议啊，我也拿他没有办法，那所以这个时候所有的政治风险都在我身上，如果发生任何问题都是唐峰的错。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我就发现说哎，公务人员的创新能力是远超
超过我的想象。所以不管你是在哪一个阶层，我想最重要的就是说要体谅到你的高阶跟你的就是你的属下，那每一个阶层在意的事情可能不一样，但是只要你不要让其他人暴露在更高的风险，你真的能够解决一些问题，至少不要恶化，以及让更多的人，比起现在来讲，让更多的人能够有 due credit， 这三个不用同时达成，但达成一个不要牺牲其他两个，这样子其实改变是非常容易推行的。那今天就先回答到这边，谢谢大家。好，那我们感谢唐凤老师带来这么精彩的演讲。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这场演讲就暂时画下尾声。那我们呢，是不是请唐凤老师借着这难得的机会跟我们一起大合照？那请唐凤老师入座。那请两边的来宾尽量往中间集中。那我们请摄影师就位。好，请那个两边的同仁哈，尽量往中间集中哈，我们进行一个大合照。那唐凤老师请入座。好，那我